我和我妈交换饮食是种什么体验？今天给我妈做个我小时候超爱的炸鲜奶。小时候妈妈也总给我做，熬到这样的酸奶状，放冰箱凝固，依次裹上一层面粉，一层蛋液，再来一层厚厚的面包糠，油温6成液，下锅炸1分钟就可以了。外面酥酥脆脆，里面圆圆嫩嫩的，可好吃。今天给你做个奶香山药饼，加9样冰豆花，200克的铁棍山药上锅蒸，趁热把它压成泥，打入2个鸡蛋，1勺面粉，把它搅成糊。9样冰豆花啊，这可好吃了，冰冰凉凉，奶香浓郁。我感觉你最近的厨艺大增，向你学习吗？这不是？你这炸鲜奶比我做还好看，你是不是买现成？咱俩觉得你是在夸我。我看看横截面，哎呀，奶香味老浓了，口感细腻。哦，是做挺成功哈，有没有小时候的味道？童年的味道，我小时候味道你知道吗？我说我小时候，你小时候的味道。你给我掰一个。哎呀，哎，你这也挺好看。你这好香啊，松松软软的，又唧唧的，真好吃。吃山药好像对胃特别好。山药的好处多了，这是一个新菜呀，人家那是甜品，好不好？看我做的没有？哎，这个特别像吃那个豆乳冰淇淋的感觉，还挺甜的。哇，很高端了这个。你知道这说明什么吗？说明什么？说明我的牙很齐。我，是挺齐。那你说牙齐有福。